大家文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拄则咱新闻讲到，后日一寡国中、国校的学生囡仔准备要开学，有的老师就会照新馆来排座位，卡落的坐伫后壁，卡矮的坐伫头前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，这一字就是 A， 冇人读做位。A 是讲一个人身悬无悬，形容 A 有一寡词，像有人讲 A 嘟嘟、A 长、A 长、A 高、A 高。古早人讲嫁到 A 高翁，初一15烧香就爱请别人。另外有一句话讲到 A 人高兴，意思是讲身悬无悬的人较高悬。冇人讲到 A 人无形，天下太平，这拢是较古早、较无好、较看轻的讲法。在咱生活中较常讲到就是 A 爷，也就是七爷还无救。天家冇人讲是 A 卡家，颠倒边的词就是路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 A 高，第二个词读做 A 长，拢是讲一个人生做无悬的形容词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阿明生做 A 高 A 高，也毋过骹手真溜利，伫篮球队功夫真老，表现真醒目，证明讲毋是 A 长就我都参加篮球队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 A， 冇人读做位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